这道非常好吃的酿苦瓜，大家赶紧做起来吧。苦瓜切断，去籽，放盐和油焯水，再过凉水备用。肉末放盐、胡椒粉、酱油、鸡蛋搅匀，苦瓜塞满肉，两面再沾上面粉，这样防止脱落。油热，把苦瓜一个一个下锅，两面煎至金黄。煎好后放入砂锅内，另起锅下配料爆香，再倒入料汁煮开。料汁倒入砂锅中，盖煮一下就可以了。喜欢记得点赞收藏。